发现一个奇怪的毛球，顶上带个小啾啾，棉花小公主，这是女孩子玩的吧？发现男孩的了，全是英文看不懂啊，画的装甲恐龙跟个大姨呀。还有一个继承音响积木玩具，店里还剩3个了，看它拆出啥恐龙，太大拿不过来啊！老板给个袋子，进去吧。还有一个，最后一个棉花小公主，顺手带走吧。老板结账，拿着玩具到家啦！啾啾露娜，快过来看毛球，还是个机械恐龙的，打开吧你！满满的全是绿色零件，说明书只有1小张，这么简单根本不需要看，全撕了，我要盲拼，垃圾不能乱扔，零件们出来吧！最大2块一看就是身体，合上就行，就算没眼睛也能看出来是恐龙头，安上眼睛更像了，还7个下巴，然后就是脖子，忘了顺序错了，得先拼脖子再拼头，尾巴单独一个立水晶，没有胳膊腿跟条蛇一样，安上腿，然后爪子，甲龙完成，1半水晶1半骨架，再加上武器，一看就不是普通的龙，炮弹真的能发射，瞄准袋子试试威力，还挺有劲，舅舅抬一下胳膊，炮弹给我，站好吧，看还有啥恐龙，打开吧你，蓝色零件。一只剑龙，后背骨头比甲龙大多了，再放上装甲更厉害。头盔竟然有2个大炮，装备武器试一下威力。等等，打塑料袋都没意思，找几只僵尸练练手。剑龙出击，漂亮，一箭双雕，还有1炮，非常完美，成功解决3只僵尸。最后一个恐龙蛋会不会是霸王龙呢？2个像吧，黄色的不是霸王龙，黄金装甲3角龙，背上只有1个大炮，看哪个僵尸还敢做坏事。贝利亚，吃我1炮。漂亮，比看恐龙更能像，打得真准啊！找你2个朋友玩吧。恐龙拆完，还剩一个小啾啾盲盒，看女孩子都玩啥？打开吧你，这就是棉花小公主啊，还得钥匙链，我哪好意思挂钥匙啊？看这张脸，总觉得缺点啥，怎么没有嘴巴？来，给你画个口红，女孩子都喜欢涂口红，这下好看多了。不过再好看，也没有装甲恐龙帅。真不错，顽强又多了新成员。